四毛，别看了，快去把啤酒压做好，我出去玩一会儿，回来要是没做好的话，你知道后果的。我就做个啤酒压嘛，有什么难的？是时候展示我的厨艺了。啤酒鸭做好了吗？我是谁呀？在锅里呢。吃啤酒鸭喽！死猫，这就是你做的啤酒鸭？是啊，那不是啤酒和鸭吗？死猫！爸爸，我也不知道谁发明的。